贵州省毕节市威宁彝族、回族、苗族自治县的草海，是中国特有的珍稀鸟类黑颈鹤的越冬栖息地之一。进入11月以来，草海陆陆续续迎来了2019年越冬黑颈鹤，数量已超过1000只。为了能够保障候鸟安全越冬，草海国家级自然保护区管理委员会采取一系列措施，为候鸟的越冬提供星级服务。在草海国家级自然保护区，湖水碧波荡漾，清澈见底，成群的黑颈鹤在湖边悠闲觅食，时而飞来飞去。为了监测候鸟迁徙情况，巡护员刘广慧每天都要通过相机和望远镜观察候鸟栖息规律。看的13只，分入几个家庭，3只的一个家庭，4只的一个家庭。你看，阿弟有个家庭，他只还是那样子，有只成绩飞出去。他刚刚飞回来，今天我早上也来数了黑颈鹤，在我们旁边呢，已经有142只黑颈鹤了。有一部分呢是飞在山上去觅食，抓土豆。这个时间呢，它是抓水蛇草的根茎。黑颈鹤集中栖息在草海湖东岸、南岸、西南岸的浅水沼泽地，分为刘家巷、朱家湾、胡叶林等7个栖息区域。据刘广慧多年的观察，黑颈鹤有着超强的记忆。两只在这里觅食的，青年子回来他也会在这个位置觅食，所以黑颈鹤的记忆力是，和人的头脑差不多的。据统计，截至11月19日，飞抵草海的黑颈鹤有1093只，灰鹤600多只，斑头雁1127只，其他鸟类30140只。为了能够给越冬候鸟提供一个安全舒适的环境，草海国家级自然保护区管理委员会加大巡护力度，从吃住行及安全卫生方面保障候鸟安全越冬，对觅食地进行建设，保障候鸟有充足的食物，对这个栖息地进行建设，对影响它栖息的高干的植物进行清除，同时呢，加强巡护，保障它的这个安全，行上呢，在它的迁徙路线做好保障，安全卫生方面积极的做好鸟类疫源疫病的防控工作，该清扫的清扫，该清理的清理，该杀毒的杀毒。据了解，每年前往草海越冬的鸟类达10万余只。下一步，当地将加大草海综合治理力度，实现水清、山绿、景美、人和、鸟欢的治理目标。草海呢，全面禁止这个划船的人类活动，鸟类的生存空间更广了。之前看不见鸟的地方，现在也能看见。听见鸟的叫声，为生态保护的话呢，应退尽退，保证生物多样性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